如果房价继续下跌，将有60%的家庭要面对这3大风险。早看早知道，提前做好准备。大家都知道，房子是一个家庭财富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很多家庭为了一套房子倾尽了所有，不仅把自己全部的积蓄都拿了出来，还动用了父母的养老钱。本以为举全家之力，终于在城市里拥有了属于自己的一方寸土，然而却又经历了房价下跌的现实。导致很多家庭开始惊慌，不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，更不知该如何应对。那么如果房价继续下跌，多数家庭就要面临这3大风险。第一，就业困难。如果房地产行业衰落，会牵扯到上下游近60个直接相关企业。相信近2年大家也看到了，很多企业都在面临着挑战，如钢铁、建材、中介、物业、家居家电等等，大多都远不如从前。多个企业也相继出现了降薪裁员的情况。然而房地产涉及的从业人员将近1个亿，这么大体量的人群又该何去何从？数据显示，近3年内很多地产人失业后，占比最多的就是家里蹲。这些人可能一直没有找到合适的工作，所以一直还在吃老本。还有部分人为了能方便快捷拿到薪水，选择了送外卖，因为这个工作无过多的门槛。但是不久前听说，由于做的人越来越多，单价也随着降低了。还有些人选择了开车拉客的平台，但也并非想象中那么赚钱，每个月差不多也就几千块的收入，如果身上还背着房贷、车贷，根本就不够还的。还有部分人选择了互联网、自媒体这种自由职业，但隔行如隔山，突然学习一个新的领域，不仅前期会浪费很多时间，即使是被割韭菜也在所难免，所以很多人也没能坚持住，半路就放弃了。如果未来房价继续下跌，可能会导致更多的失业人员，不仅失业率会上升，这么多的人员流入到其他行业，其他行业的饱和状态也会被打破。第二，资产缩水。无论房子是全款还是贷款，只要房价下跌，资产就会相应减少。近2年内，很多城市或者小区的房价都发生了改变，有些位置比较好的，可能还扛住了房价下行的压力。但有些地段不好的房子就惨了，下降幅度甚至到了 30%。 如果房子是全款购入，虽然固定资产在减少，但打算长期居住的话，目前对生活的影响相对会小一些。如果是贷款买的房子，不仅资产在减少，每个月还房贷的钱似乎也没有积攒到个人的财富中。多年这种状态的话，心理上难免也会带来很大的波动。假如房价还继续下跌，有些家庭可能会出现负资产的残酷现实，到那时就不仅仅是个人资产的问题了。第三，存款减少。目前多数家庭都过着勤俭节约的日子，不只是因为不敢消费，主要原因还是赚的比以前少了。我国目前大约有4亿人口背着房贷过日子，之前工作稳定，收入可观，大家不仅愿意消费，还敢提前透支消费。但现在不一样了，很多企业由于效益不好，员工的薪水也在下降，有些家庭也许能达到收支平衡，但有些家庭连还贷款还不够，已经入不敷出了，只能用存款挺着，所以每花1分钱都开始变得心疼了。但一直这样也不是办法，存款早晚有花没的一天，还是应该去找合适的工作，想办法堵上负债的窟窿。综合来说，虽然房价下跌能够在一定程度上减轻购房者的压力，改善他们的居住条件，但也会对拥有房产的人造成财富损失。它不仅影响着居民的就业和消费，还可能对经济稳定产生不利影响。对此大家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